你和小时候确实变化挺大的，你小时候都不怎么爱说话。那你觉得是小时候好，还是现在好？小时候好。为什么？那小时候多可爱啊，而且还可以被欺负。你每次被欺负了，都是一脸委屈的喊着"地球姐"。不过你脸上那道疤真是被我抓的吗？以前没听你说过啊。不过我也一直都没仔细看过，真的很明显吗？那么，要不要现在看看？看到了，放心啊，不用你负责。哦，我说不用负责就不用负责了。本来还打算靠脸吃饭的，现在我这张英俊的脸上多了点瑕疵，你说怎么办吧？那要不，在我这张漂亮的脸蛋上也留下点什么？记不到了，你怎么这么自恋呢？彼此彼此。